不虚。猫科动物它的特点，胡须要画的挺拔有力。把它的肩部、背、腿尾巴爪另一个爪，这是在上面弯的那一个后腿。它的这神态，我们先把用单线把它先勾出来。豹的斑纹是点，哪怕腿上也有点。到了它的背上，它的斑纹开始大了，像梅花桩一样，也有点像金钱，所以叫它金钱豹。画个圈，腹部的斑纹画的虚一点，尾部也用斑斑点点。